大家好，我是丁丁的小助理丁之助，也要开服一周咯，让我们讨论一下前期会遇到的最大问题。有别于其他游戏，这款游戏命中的重要程度是远远大于防御的，相信有在打怪的各位是非常有感的。主要呢，是因为游戏内存在着等级压制问题，也就是说，如果和怪物差三等，命中大概会被削弱一半；如果差到六等，命中大概就只剩下五分之一。等差如果更高的话，怪物打你会更痛，甚至有加成，你打它也会一直 miss。所以这边告诉大家一些不需要花费太多又能增加命中的小技巧。首先，你可以点开信念传承，左边的三个是可以增加命中的。力量属性可以增加近战命中，敏捷增加远程命中，智慧则增加魔法命中。大家可以依照自己的职业去做配点。另外，每天打的战功勋章可以去激战之地找 NPC 兑换材料，会扣除战功勋章。材料本身每日都有限购上限，算是很好取得材料的地方，建议每天都必须购买。然后你可以点开制作，一般制作饰品，选择戒指，往下拉，你会看到一个白金戒指。这个装备可以大幅提升命中，材料本身也算简单，建议做两个在前期做使用哦。再来就是收集，有些简单的收集可以快速增加命中，你可以点选下方的筛选，筛选出你需要提升的属性。怪物和装备都是比较容易做新增的，但前期建议达到的材料可以先丢去交易所赚钻石，等课长们塞完之后，你就可以便宜取得道具咯。接下来我们来看装备栏，大家会发现命中属性呢，基本上大多出现在饰品上，饰品的强化卷轴相对武器和防具更难取得，价格也更高，所以强烈建议如果任务拿到了选择宝箱，不要犹豫，优先选择饰品强化卷轴。再来就是工会命令赠送的宝箱，可以看到的东西是不同的，有机会看到蓝色或紫色的装备，除了解满以外呢，也建议挑选你需要的装备去解哦。另外，在游戏到达40等，主线任务会送道具，记得去合出一把蓝武，也可以大幅提升命中。魔力注入的第二个也建议优先洗到全金，额外可以获得两命中。接下来我们参考路服资讯，提供大家地图所需要的命中和防御给大家参考咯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麻烦点赞订阅咯。